Hello， 我是阿怪，今天来介绍《时空猎人3》。《时空猎人3》是一款大型的 3D MMORPG 手机游戏，延续了《时空猎人》这个经典 IP， 以未来科技星球作为背景，建构了宏大的游戏世界观。相比前作，最大的变化应该就是全新的玩法、全新故事，还有全新的角色。从 2D 转向 3D 变化，无论是动作或是流畅度，画面的精细度都能给你带来全新的视觉冲击，体验横版战斗的爽快打击感。战斗强的是横向战斗玩法，保留了前作一代的爽快连击体验。3D 的建模使人物看起来更加好看，技能特效也更加华丽。在战斗的技巧上也有很多的玩法，像是将敌人浮空之后就可以触发追击技。在使用追击技还需要配合攻击的时间才能完整的使用完美追击。而除了闪避功能之外，另外还有瘦身功能，在攻击的时候使用瘦身技能就可以闪避，不被敌人继续追击。这次的游戏中加入了三种不同的属性，三种属性互相克制，所以在上阵前的安排也是很重要的。而这次上阵可以安排四位角色，玩家可以选择不同类型的角色。而在战场上，随着敌人的不同，不仅可以随时切换队员，当伙伴的能量累积之后，还可以叫出队员来帮忙支援。则在使用攻击技能的时候，还可以累积战役，累积一或是三个战役就可以使用不同的大绝招啦，真的是华丽到不行啊！虽然平时战斗的时候是采用横向模式，但是在大地图之后却是采用 3D 模式进行，人物看起来的样子真的是帅爆啦。而且游戏中还有很多的角色人物，包含了前作系列里面的人物也都会有，而且每个人物也会有不同的类型与技能，需要选择应对的人物来挑战关卡才能克敌制胜呢。目前游戏在台版试车当中，应该有机会在近期就会上市。那我们看一下游戏的画面吧。Hello， 我们要开始。我们今天玩这款游戏叫做《时空猎人3》，它就是时空系列的新手机游戏。我们先来输入名字，目前应该是只有这个人物。那接下来会得到更多人物，我们就可以使用更多不同的人种。来，其实画面伤害还蛮好的。我记得我大概两年前吧，有测试过陆版的测试版本。那时候还没上市，那后来有上市啊。不过台版终于上市，大家可以看那个文字的部分，就是繁体中文。好，我们直接开始。他这个游戏的话，应该是以人物为主，就没有什么职业之分啦。Go。好 ，OK， 简单的教学。大家可以看那个光影效果还蛮好的哦，相当的优秀，优秀啊！好，技能出现了，他有强迫我一定要用什么攻击。OK， 他的第一段攻击他是可以三连段的，然后再一个伤害，然后还有一个伤害，所以他这属于是攻击类型的角色，伤害夺段。他那个多段有点像八神男，大家有感受到我在说什么？就这样子冲刺，大家可以感到那个阶段的感觉是很爽的。他阶段好像没有那个就增加攻击，就是越接越多段，然后他的攻击力越高，好像没有这个效果。那先说一下，如果你要玩这游戏的话，用手机的部分效能应该也是要不错的，应该至少要高通855吗？ 865888， 我觉得最少要这个等级啦。那上去什么8000000那些的，当然应该都没问题。哎呀，这个教学会稍微冗长一点，简简单单。好，继续。一之二，我觉得第一章节可能都是在教学啦。欸，一之二没有啊。他这跑步动作会不会太慢？不过很少遇到这种横向格斗类型啦，他竟然没有职业之分，是用人物去做职业的区隔。
算比较特别。我看一下这是什么，浮空之后可以阶段。这对我来讲，这是小 case。哦哦，还有一个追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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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二段追击。呜、哦，误会一场，误会一场。还以为跟这些其他的庸脂薯粉是一样的，结果完全不同啊。我好想再试一次哦，刚刚是怎么用的、啊？先用一个冲刺伤，这个浮空伤害吗？哎、欸，来来来，你过来，双人过来，双人你给我过来！哦呦呦，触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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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，刚刚手不知道看哪里啊，这个画面有点乱啊。所以每个人都有他不一样的阶段方式吗？那玩起来应该蛮过瘾。哦，被困人兽了啦！阶段，标准阶段，还可以再接哦。啊，时间到了，他要掉下去了。哇，所以他其实有一个循环，一个循环招式。玩的蛮过瘾的，等下先点这个完成。反正一开始它都是一个教学啦，它让你习惯怎么打。Go。来看一下，好，使用必杀技。爽爽哥，畅快！我以为可以跳哎、欸，刚刚怎么有种魂斗罗的感觉？看有没有门兽，欠打。阶段，再阶段，然后你可以在这边接一个啊，没接到啊，接错了，快满了，快满了，快满了。有新观众可以先去下载看看，玩起来蛮过瘾的。好，完成任务。我怎么觉得好像多一个人要做切换啊？刚刚的感觉。哦。闪身，阶段，哇！所以每个人的阶段模式啊，你摸手之后打起来一定很过瘾。后面应该有一些 PK 赛，感觉也过瘾。我看一下这个职业围墙，骑士女王的红色，所以用就是一个相克的概念吧。对，绿克，超能克绿。幻影克紫，他这里没有护克哦，他这里指的是说你的怪物是什么等级、什么颜色，就是用什么样的人物去克制它，然后你也不会被克制。追击是同样的方式，追击是同样的技能，用二技能跟三技能做切换，就会有一个追击效果。
所以很多人的技能啊，有些会是譬如说聚集啊，有些人会是伤害，或者是负面，都有可能。有追击成功，先这样，等一下再用大招打他。OK， 不过我觉得他那个能量啊，刚刚应该要把能量累积下来留给你的。他最后一段是把他打飞，可恶！所以他如果是打飞的话，这样接就很不好接。接成功了。再等一个必杀技就可以了，所以他的三个技能啊，外加你的追踪技啊，是可以做循环的。但这个是只针对怪物啦。那如果你说 PK 的话，因为这个游戏它有一个瘦身，所以它那个瘦身是可以闪避你的那个连续攻击的状态。然后我们得到这个强袭类型的女王，两个都是小 B 级，小 B 级。他如果把他升级的强一点啊，或许这些人搞不好以后都很好用哎。好吧。看以后有竞技，竞技感觉就很好玩。升到六级了，也太快了吧！来，第一支舞，然后是红色的怪物。他会用诱敌之术，哎，还没死啊！哎，没打到，可恶！我留着必杀技，等一下过去揍你了。他这个追击触发是，有时候也不知道什么时候会触发。怎么还有一个？跳。我跟他一起跳，哎，来了，诱敌之计，埋伏啊！哦，支援技，呜，支援呢？哎，等一下啦，你们聚集在一起，你们来，你们聚集在一起，乖乖乖乖。聚集在一起，让我好好的把你们围在一起。啊，打不到啊！哈哈哈哈，来不及，这样打不到就没有办法使用那个，那个叫什么？没办法使用追击技耶。再试一试，来支援，哦，这样子接起来更爽哎！来接到。哇，怎么多啊？45只哦！
好，这个应该是一个什么装备强化之类的天赋树。俺にとって残魂はただの栄誉あるコードネームじゃない。哎，得到了一个技能增加10%，天赋树的概念啊。我感觉很多玩法。哎，一直有。最后第一关简单的一个教学应该要结束了。等一下，我们要靠我们自己啦。稀稀疏疏的声音，守住防线。靠，那要前进一点。干什么？哦，他会打我就对了，那还好，还有一条守那个防线，他还吸过来，大家有看到那个打一打，他会把人家勾回来，有没有？有没有勾回来？有没有？空中支援。不是空中支援吗？还有一大群，快点集结啊！怎么有一种刚刚在玩什么越南大作战的 feel？ 我们好像去赶快有没有人物可以抽啊？测试版不送点东西吗？对不对？哦，招募刚讲完就来了。那因为它是系列作品啊，所以有些都是前一代的人物都有。啊，哦，这个好像是固定的，这个异能它叫做异能。没有，现在都没有东西可以用，所以想要送东西也假卡拜，要到那个完成这个新手教学。哦，有了新手教学，先送10个，好，很棒。马上就来，一个紫色 ，B 级的异能 ，B 级的雷。A 级的圣女。好逊啊！然后花个钱就可以马上得到新人哦。好了，我们先把我们的猎人这一只，我们刚刚得到一只 A 级嘛，先升一下。好，然后没有邮件，哭哭。来，我们先把这次的是紫色，所以我们可以佩戴其他的阵容。我直接安排4个人出战也太多了吧？所以紫色的是斩魂，其实我觉得那个应该是异能，另外一个异能应该是可以用。任務執行に入る。
我们看一下这个，好。还有，哇，这个好慢哦。这机关枪吗？这是吸引。哦，这个是吸怪，它的吸引的意思就有点巨怪的意思吧。还有一只。等一下，它那个遥控有点弱哎。等一下去试试看。我这个聚这个大招超快，哎，我那个遥控一直失败，兽神走开，不行啊，这只很慢，这只节奏很慢，我治疗一下，哎，是我那个捕尸器蛮好用的。所以最多可以安排四个人呢，也太多了吧，好爽。